从未夜宿公主府，说的好像很了解我的样子啊。你总疑心我和沈萧，是怕我坐实了，好给你的新外室同位置吧？别说了。若非我知道你恨我，我还以为驸马是在拈酸吃醋。放手！我们之间何至于此？放手！放口！放口！放口！都过去了，何必再提？沈萧不是我救的，你找错了人。我累了，你走吧。早些休息吧。他曾在大婚之夜上折辱你，还有过外室。有什么可惊讶的？天下男人不都这样吗？都这样便是应该吗？不应该便不会有吗？殿下跟驸马可还有情？没有。既已情断，又已合理，为何还要纠缠不清？你以为你是谁啊？一个面首，也配过问本宫的人生？若不敢只是做个面首呢？一笔之伤痕，隐约青山眉，寥寥浮生愧。你发什么疯啊？听不懂本宫的话吗？做好你该做的，别惹祸上身。我身上的祸是还少吗？一目灯火深，繁华笑成魂。我明白，殿下跟驸马不是寻常夫妻，只有太子到了，你才有真正的自由之身。我该做的事，一件都不会少办的。一世琼楼高台深，拂袖清风还归程。明月照一城，只为你一人俯首成春。这沈贼，不，沈主事吃哪妙人也？奴婢原以为是沈主事把公主的心窃走了，现在看来，是公主自己把心掏出去了。胡说八道什么？公主，您头疾又犯了，今晚没了沈主事，不会又做噩梦吧？要不奴婢还是把沈主事叫回来吧，沈主事可比什么丹药都管用。什么沈主事？是沈贼，多管闲事的笨贼！七皇子秦游历山河，携宝祭献，圣人欣慰，
邀群臣及皇亲贵眷共赏，同沐天恩。儿臣远行归来，特备3物，进献父皇。此乃第1物，乃江南万民仓，今年所收最优之米，粒粒如玉。此前关中大旱，儿臣听闻，心中惦念，特取此米进献，愿我大业五谷丰登。关中大旱，此物确是吉兆。好啊！父皇，此乃第2物，儿臣途经陇西，见一无名古碑，刻有百年民谣，颂父母恩，祈家国安。他印献上，愿父皇福寿安康。此物质朴，婉儿有心了。父皇，请看最后一物。这最后一物，乃大业风物图志。儿臣离宫后，游历大业河山，将所见山川城池、风土物产，皆录于此。眼下虽已完稿，但仍尚需精修，请父皇准允儿臣于千佛寺闭关，潜心续会，早日成于御前。好啊！大好山河尽在我儿笔下。传旨，此齐皇子李琴西域共没10艇，共断100匹，准其御前行走。你就在千佛寺静室，静心绘制图志，一切用度皆有内廷之处。谢父皇恩典。七弟10年无训，一朝归来，便叫人刮目相看。皇兄谬赞，臣弟在社稷并无大用，唯能做些微末小事。好，那你便好好完成此图，莫叫父皇失望。是。长姐所绘山河，比我所画更添一分磅礴气象。3件礼物让你回到御前，也不枉10年蛰伏。眼下你只管在千佛寺静修，待沈孝将太子和2皇子搅到两败俱伤，便是你重返朝堂之时。长姐布局，乐生绝无质疑。只是，长姐不打算将我们的计划告诉沈孝吗？我当初将他荐于你，如今却置他于险境而不顾，心中实在难安。我们将彼此视作挚友，只是此事一直瞒着他。你将他荐于我，殊不知他为了谋仕途，也做了不少狠事。此人心思深沉，出手决断。若他和我们的目的一致，你的身份他自会知晓。若他与我们的目的不一致呢？你将来是要坐上龙椅的，不应该拘泥于小情。不过我答应你，可以保他一命。记住，这条路辜负谁，都不能阻挡我们要达成的目标。乐生明白。这个一出生就克死生母的晦气东西，父皇从小就把他看作在心，一日朝堂都没有上过。吾就不信，就凭这3件破东西，他能翻得了身？难道说，他也想学老二一样，来根不争权夺位？笑话！齐皇子此时回京，时机太过巧合，沈孝刚露头，他就出现。绝非偶然啊，殿下。他跟沈孝还有勾连，还是说，他
他就是回来协助老二的。现在沈孝和二皇子摆明着想抓殿下的错处，好在我们早有准备。至于七皇子，他在朝中尚无根基，虽不足为惧，但还是要提醒朝中老人，免得对他动心思。是该给这些人警醒一下了。3日后臣妾的生辰宴，就是个好机会。今日邀诸公赴宴，并非为本宫虚诞，而是国逢天灾，东宫院设立义仓，以备国需。作为表率，东宫愿意率先捐出10万担粮，望诸公同心。什么以备国难？太子趁着乐生回朝的关头，借着生辰宴把朝中中立派都请来，不过是想绑死世家，向父皇示威罢了。正是愿随。安乐也愿意支持太子哥哥。丧事愿随，丁氏也愿随，白氏愿随，下官愿随，下官也愿随，下官也愿随，下官也愿随。敢问这义仓之粮是由杜之司调度，还是听东宫手令？二弟，你这是在质疑屋的忠心？殿下忧国忧民，天地可见。下官沈孝，特来祝贺太子妃福寿安康。下官听闻太子妃要捐粮建仓，择批苍生，下官敬佩，特地来送贺寿之礼。这是米丹，这分明是泥土，你敢羞辱本宫？并非羞辱，此乃民间实情。如今百姓所购官粮，都是米中参土，土中拌糠，此物不正是彰显殿下您建义仓之急迫？狂妄数字！阿夏，诸公，你们可曾听到外面百姓的哀嚎之声？殿下，殿下，不好了！才民听闻太子妃生辰宴失周，已围堵了府门。反了！反了！不能再查了，太子攥死了永通渠的施工进度，分明要拖垮我杜之司。渠要修，粮就得出。杜之司的账拖不过去。粮？哪儿来的粮？太仓的军粮能动吗？皇亲、世家、勋贵，他们手里还有余粮。只有向他们征粮，太子的计划才能破，永通渠能修，百姓才能得救。征粮？从世家勋贵口中夺食，是自绝于朝堂，没人会做这种事。臣愿意，但臣需要一道圣旨，要得到圣旨，臣得先去太子那儿借一阵东风。反了！
施舍一点吧，是的吧？可怜我们吧！擅闯府院者，一律按暴民处理。他们是百姓，不是暴民。太子仁德设宴，不正是为了解民困吗？不错，本宫今日设宴，本就是为了赈济灾民。来人，设粥棚。之司审校接旨，太子妃寿宴赈灾，朕心甚慰，特命度之司、度之主事审校持胄征粮。自王公以下，凡爵列超品、禄饷千担者，皆须量力捐书，以补国用之急。时间方急，民命攸关，助国纾难，方显忠贞。尔其个体振兴，共戮立焉，勿负朝廷仰视之恩，钦此。臣审校，接旨。沈校奉命征粮，你听说了？不止听说，我都半个月没见着人了，害得我这段时间都没睡好。儿臣略有耳闻，听闻沈校近日奔走于各个世家高门之外，可成效甚微，至今所征不足5万担。不足5万担。沈校是替永通局征粮，更是替朕征粮。这些人是在打朕的脸。朕要你带头捐粮给沈校。你是朕的女儿，又是崔家府，与东宫亲近，你动了，那些世家皇亲才知朕的心意。你10亿罪俸，几万担，与你无碍。父皇，儿臣的10亿和安乐妹妹是一样的。安乐怎知朝堂艰难呢？他怎能与你相比呀？儿臣遵旨。看来父皇是想通过我来敲打太子和一众世家了。小雀，小雀别跑！小雀，哎，小雀。别跑了，小雀！公主，贵人饶命！贵人饶命！小雀怎么了？我方才说要教她识字，她就逃了出来。贵人姐姐，我不要识字，儿子只是偷学了几个字，被主家挖了眼睛。你救了我，我开始到处作法，别让我读书。奸计！主家又在何处？逃亡时，主家病死了。我带我逃到这儿，他也累死了。
原来如此，大业律法，只有2名以上才可读书习字。剑姬若读书习字，以剑月论处，难怪你会怕成这样。从今天起，我为你托剑籍，你可以读书识字了。真的？当然是真的啦，公主金口玉言，定是不会骗人。我们去书房吧。多谢贵人，多谢贵人。起来吧。走，我们去书房。小雀走错了，这边。来，这边。真跟小麻雀一样。所以我才叫小雀呀。婆婆说我灵巧，才总能抢到吃的，要不早就饿死了。以后我们就不用抢了。张姐真的要带她回去？世家瞧不起寒门，新贵瞧不起平民，平民瞧不起贱民，可贱民连人都算不上。我们又好到哪里去呢？不过是宫里的贱民。老生，这世道真的烂到根了，所以该变了。圣人命我主动捐粮给神孝，他们不去逼太子，却来逼你，岂不是让你公然和太子作对？我本就是颗棋子，与父皇、太子都一样。太子未失圣心前，这粮我必须借。张姐可有万全之策？没有，但如履薄冰久了，自然也有些经验算计。这沈孝征粮1圈，也该征到我门前了。如此，我便借他走一步险棋，既能稳住圣心，又能打击东宫。姐妹们，这牡丹花是我的了。你好大的口气啊！就是，公主在呢，哪轮得到你呀？哎呀，别废话了，这弓你倒是拉呀！打脸了吧？就是，我来，怕把小的，我可别比你厉害。你这还没中，主要是太远了，公主啊！小雀，那些贵人都在做什么呀？穿花问心。那只花球中呢，有一只牡丹花，牡丹一放压千红，万种风华败下风。那只牡丹花便是今日的彩头。公主，你叽里呱啦的说的什么啊？好厉害啊！我也想当读书人，我也想那么厉害。读书人要读很多很多的书，舆图上的山河，游记里的风土，史册中的兴衰，都是当年我为了活下去，当上太子的伴读，替太子抄书才学到的。那我以后亲自教你读书写字。谢谢公主大恩人。真乖，起来吧。殿下，神主师求见。神主师，他就是神主师，好像是。殿下，神主师到了。是他呀。是君郎，是跟公主一起救我的那个贵人。这个像传闻中说的那样。殿下，臣持征粮诏，前来向殿下征粮。原来
盛良这事儿，是有这么回事儿。没想到沈主事亲自来，郑良见郑了仙可来了，可不说呢，郑到这儿来。你我许久未见，一见面就要说这么扫兴的话吗？郑阳兰害羞，什么情况？沈主事既然为了征粮而来，那便说说，根据征粮诏，本公主要交多少粮？据诏令，殿下要交3万担粮食。3万担，我1年食役也就1万担，你一开口就要3万担，相当于要了我3年的家底啊！这数目是根据公主名下的田产总和而定。殿下呢，是应该多交一些。听说安乐公主先前对沈主事有意，沈主事却不愿，如今看她这般样貌，才懂为何。芷航姐姐，我看你对沈主事也有几分意思，莫不如就给她3万担，且看沈主事愿不愿意。公主你就给她吧。沈主事身价甚高，本宫可消受不起啊！殿下，在臣看来，这里可不是什么秦楼楚馆。想要粮食也不是不行。这3万担哪有那么好要？就是。这花球中的牡丹便是彩头，你若能摘得，就拿牡丹换3万担粮食。此话当真？沈主事若不信，那便可以离开了。殿下不会不管那些百姓的，对吧？好，殿下既然要玩，下官就奉陪到底。等等，把沈主事的弓拿来。殿下早就知道我会来。恭候多时。沈主是好身手，这花真的能跟殿下换3万担粮食吗？你前脚来，后脚太子的人一定会来。你猜这粮，我能不能给？不能。你不生气？气，但我知道你更气。我气什么？你气我失约，气我半个月未与你赴约。所以这花就送给殿下，当做赔礼。愿赌服输，公主殿下可要交粮了呀！殿下，东宫的人到了。
沈主事，失陪片刻。殿下，殿下。沈主事，你别走啊，再玩会儿嘛。沈主事，沈主事，我也要玩，我也要玩，我也要玩。公主，你和沈主事看起来关系匪浅呐，老奴也是有些老眼昏花，还不知回去怎么向太子殿下回信儿了。公公看的没错呀，我近日闲得发慌，这沈主事来借粮，我就借着话头逗逗他。这寒门状元呢，你给他点甜头，他就摇尾乞怜，玩腻了打发了便是，不然这日子怪无聊的，你说是不是啊？正是，正是。回去告诉太子哥哥，我1粒米都不会给他。难道这沈孝还敢抢我万年县的粮仓不成？公主说的是，那奴才禀明太子，就说公主您心中已有成算。沈孝，接下来就交给你了。开门！快点开门！谁呀？杜之司主事沈孝，奉皇令征粮。你们是吃了雄心豹子胆了？知道这里是谁的庄子吗？这儿是朝阳公主的粮仓。本官找的就是朝阳公主的粮仓。运粮。驸马，不好了，驸马，驸马，沈孝去抢公主粮仓了。4、5、6，雀子，您昨日教小雀是有4条红啊？哦，那可能是我写错了，你重新再写一个。公主，万年县来人了，说有大事求见。小雀，我们回房间继续写。在外头回话。殿下，杜之司带着兵丁仗着有皇上的征粮诏，冲进庄子抢粮了。前几日，殿下调走了万年仓大半的人，我们剩下的人实在是难以抵挡，还请殿下点派人手。不必了。杜之司捧着圣令抢粮，难道我还要和父皇对着干？退下吧。是。殿下，驸马带着近100个精锐朝万年仓去了，沈主事怕是要搭上小命了。搬，都搬走，快点！全部人停下，把他放下，动一动。沈主事是在征粮还是抢粮啊？即便是抢粮，抢的也是朝阳公主的粮，跟崔都尉有什么关系？就凭我是朝阳的驸马，是吗？据下官所知，崔驸马在外豢养外室，与朝阳公主殿下离心离德，这样的驸马，下官还真没见过。沈孝，你找死！沈某已立下军令状，与这3万担粮共存亡。若崔都尉执意阻挠，不妨就此取我性命。崔都尉不敢动手，那下官可就要把他的这些粮带走了。
想与我以命相搏？我的命可比崔都尉的贵。让他把梁带走。你护着他，放他走。抢梁已是死罪，你护着他，他更该死。沈相，粮食本宫给你，走。崔敬之，放粮。听令，放粮。是，运粮。你敬宗沈孝抢粮，我是在救你。沈孝持圣诏行事，他虽逾矩，但若死于你手，便是滔天大罪。所以，你是在为我着想？信不信由你。好，我信。既然你是为了我，明日我便以纵兵劫掠、刺杀公主的罪名参他一本，恰可助太子铲除心头大患。沈孝必须死。他何时行刺过了？这便是他行刺的证据。我们说是，他便是。除非你舍不得。随便你，你想谈何便谈何。沈孝与我何干？我只是不愿与圣意作对罢了。那便好。提醒驸马一句，我这万年仓失手事小，若太子的粮仓也有闪失，后果不堪设想。速调精锐增援太子粮仓，严加看守。是。走。接下来就交给你了。哇，公主好狠的心呀！就这么把人戏耍一番，气走了？这沈主事看起来真不像演的。不如此，怎么逼他下定决心去抢我的粮啊？抢粮？不过抢粮是幌子，我的真正目的是让崔敬之乱中出错，暴露太子粮仓的位置。但愿他这回真能做一次神贼。事成之后，我再哄哄他吧。滚开！我要见张扬。公主休息了，不能进去。连你也敢拦本王？公主休息了，不能进去。公主休息了，谁也不能进去。走开！我说嘛。二哥怎么行如此大礼？狗东西！我不是狗，是雀。
吃饱了就是有劲。本王真是昏了头了，竟会相信你会真心为我解忧。原来你一直在帮太子算计我。二哥是说沈孝抢粮？难道不是二哥欠我一个道歉吗？你这是沈孝所为？他何时行刺过了？我们说是，他便是。是。他竟敢行刺公主！沈孝瞒着二哥抢粮，不正是想把二哥干干净净的摘出去，不愿牵累你吗？他是为了杜之思，二哥你不保他？保他？他这是陷我于不义。行刺公主这么大的罪，他担得起吗？不出意外，明天父皇的案头上，弹劾本王和沈孝的奏折一定堆积成山。到时候太子定会借机置我于死地。恰恰相反，弹劾二哥的人越多，二哥便越安全。父皇最忌惮的，不就是世家老臣和东宫沆瀣一气吗？二哥明日力保沈孝，或许能令父皇高看。让我想想，你先休息。这个沈孝真会给我惹麻烦。你还敢来公主府？殿下请坐。不管事出何因，殿下都不该伤了自己。你能不能活到明日都尚未可知，还担心我？我当然担心你了。刀剑无眼，恳请殿下以后别再用这样的招式了。我还不是为了救你。所以殿下的意思是，今夜舍命相救，是因为殿下你别自作多情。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有心思开玩笑？你知不知道，崔静这样拿我受伤之事诬告你行刺，你可有对策？事出突然，毫无对策。不过他明日想伙同殿下一同咬我，殿下只管狠狠地咬就是了。你知不知道，行刺皇室是死罪？与太子对立，本就是一只脚踏在了黄泉路上。只要征得粮，入了国库，那沈某这条命，舍就舍了吧。臣何奏：杜之司杜之主是沈孝，此人假借征粮之名，纵兵行强盗之实，夜闯皇室田庄，重伤公主，其心可诛。这沈孝真是胆大妄为，必须严惩。分明是藐视天家威严，是死罪。对，是死罪。如此大逆不道，必须死罪。复议，复议。宣朝阳公主李恕，杜之司杜之主是沈孝，上朝觐见。真是大逆不道，竟敢行刺公主！小小寒门庶子，竟敢如此胆大妄为！与尔同朝为官，二皇子撑腰，敢如此胆大妄为！如此庶子，今日必不会放过你。驸马所奏，劫粮伤人之事属实，
是，儿臣受了些惊吓，现已无大碍。陛下明察，沈孝纵兵劫掠，欺辱公主，藐视礼法，3罪加身，罪不可赦。沈孝，今日百官弹劾，你有何辩？臣有罪。臣罪在不该以为诸公身居高位，也能看见关中百姓千里饿殍，也能听见百姓们因此而时的哭声。臣罪在以为民为贵这3个字，不只写在圣贤书里，还能刻在诸公的心里。你们弹劾我劫粮，这粮就是我劫的。他承认了，他自己承认了。因为不劫这粮，那3万担粮就要烂在公主的私库当中。明日关中内外千万百姓都有可能化为森森白骨。诸公还在论规矩，讲颜面。我想问问诸公，是你们的体面重要，还是百姓的人命重要？沈某要在这为那些百姓问，为天地公理问，为这些官袍问。诸公，今日若是杀我沈孝一个人，就能让诸公睁开眼睛，看看外面的炼狱；若是杀我一人，就能救下这帮百姓。那臣恳请陛下，现在就杀了臣。若是杀我一人，就能救下这帮百姓，那臣恳请陛下，现在就杀了臣。巧言善辩，简直狂妄之极。父皇，人证物证俱在，沈孝之罪确凿，可他一个区区8品小吏，若无人倚仗，怎敢如此猖狂？其背后是否另有主谋？恳请父皇明察。父皇，儿臣只让他征粮，沈孝罪无可恕，应当罢官流放，以儆效尤。废物，竟然如此无胆，真是白瞎了我昨晚那番话。二殿下御下无方，难辞其咎，恐不堪杜之司重任。陛下，这些事都是臣一人所为，与二殿下无关。你说无关就无关吗？圣上，沈孝为官3月便如此狂悖，臣恐国本动摇，恳请暂缓荆轲授官，重审选才之法。臣等附议。这帮老贼不仅要杀沈孝，还想借机废了寒门晋升之路。沈孝行事狂悖，触犯律法，革去度支主事之职，押入天牢候审。罪臣沈孝
谢主隆恩。九曲黄河岛卷幕，尽洗千年门第沙。昆仑杰作登天笔，战取银皇写韩家。没想到沈御史想替天下寒门发声。分内之事，这佛光既能泽披苍生，也必定能照亮忠良之路。天道昭昭，公理不明。与太子对立，本就是一只脚踏在了黄泉路上。只要征得粮，入了国库，那沈某这条命，舍就舍了吧。赵阳，哈臣在。朕的征粮诏颁下多日，沈孝持诏求见，你却连3万担粮都不给，你是瞧不起沈孝，还是瞧不起朕的诏书啊？哈臣不敢。沈孝当日弹劾你，句句在理，他是为朝廷分忧，可你呢，不知民间疾苦，反将一心办实事之臣逼至绝路。赵阳听旨，违抗征粮诏，论罪当罚，3日内再交5万担粮。儿臣遵旨。父皇对沈孝，这分明就是在明罚暗保。既入天牢，生死便不由天了。一个寒门出身的罪臣，在狱中疾病暴毙，或畏罪自戕，很正常。圣人即便震怒，也不会对一个死人深究的。父皇岂会任由他看中的寒门状元就此丧命？你糊涂！那夜若不是你拦着，我岂会让他抢走那3万担粮？何至于有今日？哦，竟还有此事！他拿着圣人的征粮诏，我若不拦你，今日下狱的便是你崔驸马了。区区沈孝，便是拦了又如何？你这是在长他人志气吗？太子莫急，我倒有一个法子，可以杀了沈孝。妹妹亲自去一趟，你是此案苦主，由你前去探视训斥，再合理不过。你亲自动手，了结了沈孝之后，再布置成其无颜面对公主，畏罪自杀之相，可好？朝阳，你可愿意为了东宫了结此患？嫂嫂思虑周详，臣妹自然愿意。做干净点儿，我会派人跟着你，别想耍花样。你当真杀得了沈孝？东宫有令，我自当遵从。李树，这里没有旁人，我只问你一句：下得去手吗？他伤我在先，我杀他是报仇，亦是尽忠，有何下不去手？你瞒不了我。你看他的眼神不一样。怎么，
驸马不谈仕途经济，不论登功得失，反倒计较起我看人的眼神，这可不像你啊！此人本就和我毫无关系，我不愿双手染血，但驸马非要逼我，那我杀了便是。这样我就变得更脏，更像你们，不是吗？招摇你。 殿下，你抢了我的粮，害我被圣人责罚，更被太子猜忌。我是来杀你的。殿下既要杀我，就不该犹豫。一笔纸上痕，映月青山眉，寥寥浮生愧，如梦如回。翩翩落掌心纹，一幕灯火深，繁华笑成魂。殿下杀了，若能为殿下证明清白，沈孝这条命可算物尽其用。 你是我一眼山河半生回望的星辰，任繁星一尘风雪一生，寸寸草木生。一世琼楼高台深，拂袖清风还归程。一个将死之人，只为你一人谈何价值？我死了。 你会不会有一丝难过？关中旱灾月余，世家权贵蛇鼠一窝，无人在意我们的生死，唯有神主事为解救关中旱灾。 不惜屡次得罪权贵，放了沈主事。对，放了沈主事，放了沈主事，放了沈主事。这就是你的退路？你以为凭几个寒门煽动民意，就能和太子抗衡？ 把带头的给我统统拿下！放了沈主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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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沈主事！放了沈主事！放了沈主事！声声笑，青丝一曲心弦绕，傻傻坐想，口心门轻唱。 一步一回望，片片灯火阑珊望，一人一目光，一句回响。人间火一场，明月光，落在他心上水中央。茫茫海路上，遥遥心事我。所以这花就送给殿下，当做赔礼。 我当然担心你了。刀剑5年，恳请殿下以后别再用这样的招式了。殿下别生气，今天是我冒进，才会落入陷阱，我该思虑更周全的。 可笑我。
沈孝虽行为狂悖，然其心系民生，竟致万民泣血，联名请愿，朕承天命，抚育万方，念及于情恳切，特示天恩，着即赦免，钦此。殿下，这公公不必惊慌，把你看到的如实禀报圣上即可。是。你受苦了。多谢殿下大救。刚才差点就亲手杀了他，他如此信我，甚至敢以性命相夺。若是知道他父亲的死与我有关，会恨我。受伤了。儿臣入宫时，恰逢宫门外有人骚动，崔驸马派兵镇压，儿臣不慎沾染污迹。为何骚动？儿臣不知。李斯，李斯。禀圣人，是寒门学子与百姓为沈孝请命阻塞宫门，太子命崔驸马出兵镇压了。为何无人禀报？圣人息怒，此时禀报御前还未核实，不敢妄造。岂有此理！这就把沈孝给放了，就连刺杀皇亲这样的罪名也可以轻饶，那到底还有什么规矩，是他寒门不能破的？是臣妹无用，若动作再快些，甚至到之前便能了结。殿下息怒，沈孝虽已逃过一劫，但经此一遭，声名已损，锐气已折。二皇子将他推出去顶罪，圣心已对其不满，沈孝怕是孤木难支，不足为患了。百姓聚众请愿之时，分明已被我们按下，是如何一夜之间能直达天听，还闹得满城风雨？七皇子昨日又恰巧入宫觐见，他这途经使怕是没闲着，他在暗中动作，所图非小啊，殿下。老七毫无异状，他也敢有如此野心？禀殿下，李公公在外传陛下口谕，即召朝阳公主入宫觐见。你让沈孝去杜之思，犯下大错，险些丢了性命，让你二哥成为众矢之的，好叫朕看清这满朝文武究竟有多少人与朕离心，这才是你的本意。父皇，刮骨疗伤，剜脓治病，儿臣今日的罪过，不过是把烂透的伤口戳在父皇面前。父皇若不想疗伤，任由伤口烂下去，直到心子底子都烂透了。
那儿臣今日便是做错了，任凭父皇处置，绝无怨言。可若父皇想刮骨，想剜弄，儿臣会是父皇手中的一柄好刀。好，好个朝阳！若太子有你一半见识，朕也不至于这么辛苦。起来吧。谢父皇。你想做的事，朕准了，但切记，太子是国本，他的体面，便是朕的体面，你要有分寸。省长虽还舍不得动储君，但他已清楚，太子和世家在大业埋下的毒疮，需要有人一点点清除。我和沈孝，就是这个人。至于沈孝，去缓和一下吧，他是个可用之人，该为大业留下。朝阳，朝阳，去吧。儿臣谨记。沈主事。东西放下，退下吧。下官多日未曾赴约，殿下竟亲自前来，还带了这些厚礼，下官还真是受宠若惊啊。你如此一说，本宫的确也想把东西收回去。不过我是奉圣旨来给沈主事道歉的，这些都是我的赔礼。道歉？下官未曾在殿下身上感受到一丝歉意。这些珍玩珠宝还买不来沈主事的一句捐弃前嫌吗？沈主事之前不是还感谢我的保全之恩吗？下官只知道，我问殿下，如果我死了，你会不会难过？殿下到现在还没回答我。公主，公主，你看我找到了好看的画。沈主事，这些是你画的吗？好漂亮！公主，你看，这个漂亮，这个更漂亮。沈主事，你画的真好，也给公主画一张吧。哎呀，我的小祖宗，你可别说了，这些是与沈主事相亲的女子画像。哎，走了走了走了，快走。下官这个住所实在是太乱了，我去收拾一下。哎，别说啊，我当沈主事是病重才高价寻我，原来是为了躲亲戚，好潜心钻研这美人谱啊！我还没来得及看呢，这些都是官媒塞过来的。看啊，为什么不看啊？你既是我怀正经养着的面首，选先夫这等大事，我自当替你好好参谋参谋。你放心，我眼光好得很。那就劳烦殿下多费心思，帮下官好好挑一挑。
孙小姐样貌姣好，性情温婉，才学意识不俗。只可惜，人家早已心有所属，沈主事怕是不好介入吧？是吗？下官倒是觉得，既然这位孙小姐并未谈婚论嫁，那殿下怎么就知道沈某不能夺人所好呢？倒是你能干出来的事。这位李小姐也不错啊，出身武将世家，自小习武，性格直率爽朗。不过她素来喜欢剑术魁梧之人。啊，我觉得这位李小姐平日里一定看腻了那些舞枪弄棒的莽夫。再说论功夫，我又不差。哎，这位张小姐，这位我熟，仙客来的常客，最爱摇头子推牌九，酒量更是无人能敌，10个大汉都喝不过她。像你这样无趣的人，沈家怕是看不上了。妙啊，真是个妙人。不过没关系，殿下知道的，沈某最大的优点就是学得快。